昨晚各大卫视的跨年演唱会精彩纷呈，但是今天早上热搜就开始找事儿了。原来各位网络判官明察秋毫，有人在唱说爱你的时候呢，口型根本就对不上，有人在唱晚风遇见你的时候呢，声音太尖了，不像现场发挥，有人在唱眉飞色舞的时候呢，被观众评价气息过于稳定，像是录音棚，有人在唱跳蒙娜丽莎的时候呢，发现对嘴表演，也就是说五大卫视的跨年晚会啊，都有明星被观众质疑假唱。这到底是明星们开始偷懒了，还是说这届观众们全都血精了？根本原因啊，可能还是从去年开始，五月天的演唱会争议呢，让所有观众都开启了一个判官模式。要知道五月天那可是国内明星乐队的演唱会扛把子，曾经出过64张专辑688首单曲的五月天呢，在去年竟然被公开质疑演唱会假唱，歌迷有的震惊，有的愤怒，有的维护，这件事儿甚至惊动了北京上海的执法部门。那既然后果这么严重，为什么明星们还是敢铤而走险呢？其实啊，给大家算一部经济账就清楚了。就拿2023年来说，五月天呢至少要计划开68场演唱会，合计收入大约30亿人民币。那有了科技的加持，也许就能保证每一场演唱会都是高质量的演唱会，新增收入呢也许是十几亿。然而根据最新的管理条例来看，这个假唱的罚款上限是10万块。原来都在这儿等着呢，就算真的坐实了，撒撒随了也就可以解决了。真正的处罚可能是有关部门才能开具的这个全网拉黑。总之啊，这新年新气象，歌手们可能早就发现网友们是越来越精明了。假唱这件事已经升级了这么多次，从放着原声对口型，到模仿现场的提前录制，到开着原唱的半开麦，再到真一句假一句的混唱，花样是多到咱数都数不过来。没有受过专业训练的听众呢，理论上是很难发现的。但是今年网络判官们都升级了，本来你说这个电视直播节目呀，它的传播诉求呢是大于现场感诉求的，但是介于大家介意假唱，所以呢电视台也只能在假唱和不好听之间反复横跳，反复选择。是你说演唱会总该追求现场感吧，就希望2024年以后咱们听的所有演唱会啊都是真唱了。